保养，检查灯光，检查后边灯光。46%电瓶对抗。空调滤芯早建议更换。检查刹车片。去除轮胎杂物。这个机油滤芯设计的非常到位啊！途乐的轮胎气压2.4，轮胎气压设定到2.4。途乐原厂气家里头，正在往里加途乐的原厂气，途乐原厂气，好，2.4够了。对，打不紧啊。够。仪表体